玉里镇公社在本镇的艺文中心举办玉里松浦及长梁纳古塔0918赈灾所致瓮罐受损亲属协调会议，代理镇长江东城率公所并葬客针对因为强震导致本镇纳古塔瓮罐受损的事宜与民众面对面沟通协调，最后双方达成共识。玉里镇松浦以及长梁纳古塔因0918强震造成了不少骨灰骸瓮破损，镇公所慎重其事，事先完成清查造成后，下午则通知相关的亲人家属共同召开瓮罐受损亲属协调会，向亲人家属说明后续处置措施。我想我们会请我们环评所的跟新制作的这个老板一起到每一个那个柜塔这边我想柜位这边来检查，逐个来检查。我想下一次就这个部分的话，要该补强的部分，请他帮我们补强。该用最新式的做法部分，可以把它补救和补强的部分，我们会参考他的建议来做。根据镇公所清查，松浦以及长梁两座纳古塔灾损的部分，就以松浦纳古塔受损最为严重。为了早日修复，安措先人，镇公所也接获民间善心团体协会愿意捐赠纳古柜墙以及100多个同一样式的瓮罐赈灾之外，也与与会的家属亲人沟通协调后达成共识，也将会在10号星期一当天分别进行法会、弥撒、礼拜，以抚慰先人。经过双向沟通说明，镇公所与亲属家人最后也达成共识。记者石玉兰，玉里镇采访报道。